下载 iTalk BBTV App， 观看更多精彩视频。9月25号晚间，一架来自中国的包机降落在深圳宝安国际机场，稍作调整，舱门打开，孟晚舟身着一袭红衣长裙，缓缓走出向前，来向迎接她的亲朋好友以及支持者们招手示意。在经过了1000多天的软禁生活后，她终于从远在彼岸的加拿大回到了自己的祖国。一时间，全中国各大媒体舆论的焦点都聚焦在了这位华为 CFO 身上。此刻的孟晚舟也是气质非凡，神采奕奕，丝毫不像是失去自由千余日的脱困者。今天我们不聊时政，不聊中美，不聊华为，我们来看一看孟晚舟是如何形神兼备，既有超高的智商与能力，又有硬核的时尚审美。让我们一探她的衣柜，看看成功的职场女性该有怎样得体的穿搭。作为华为的首席财务官，每一次的露面都时刻代表着公司形象，而孟晚舟的服装搭配可以说是成为每个职场人都应该学习的标杆。作为一个见过大世面的女性，她在与各界人士交涉、出席多种不同场合时，除了谈吐和行为举止的注意和变化，穿搭的风格更是早已打通任督二脉，玩转各种路线。孟晚舟凭借她对时尚的高超品味，对出席每一次场合的服装都进行了严格的筛选，所以每一次看到她出席活动的照片，都穿得大方得体，足显高雅气质。其实大家对孟晚舟穿搭的关注，很多都来自于她在长达1000多日拘禁生活中的出庭亮相，连对她进行24小时贴身监控的电子脚铐，在她身上竟被网友误认为了时尚单品，让大家纷纷想起了早年间香奈儿推出的脚踝包。并且不得不说，孟晚舟从来不刻意遮掩她的脚铐，同时还换着样子专门给她搭配上不同的时尚高跟鞋，仿佛告诉全世界她的无所畏惧。这种强大的内心其实比一身的世界大牌更值钱。人到中年的孟晚舟没有向岁月低头，而是建立起自己的一套穿搭体系，颇有自成一派的风格。在不失气质的前提下，每一套都有着精心挑选过的高级感，通过一套套时装营造不同的气场， hold 得住各种场合。好了，下面小编就拿出从孟晚舟衣柜里精心挑选出的5套穿搭，大家拿出笔记本开始抄作业咯。元气薄荷绿，开启一周新生活。相信很多上班族经过周六周日2天的狂轰滥炸之后，周一反而有一丝懒洋洋的疲惫感。此刻大家如果能够上身孟晚舟的这套薄荷绿套装，瞬间让人眼前一亮，不仅拉伸自己的能力值，顺带还能给办公室的同事带来一波神清气爽的氛围。虽然在职场造像中，黑白灰是最为常见的，也是最不容易出错的，但如果能像孟晚舟这样尝试一下平时不怎么敢拿出的颜色，真的是会非常的给人惊喜。中国红不出意外一定是孟晚舟最喜欢的颜色之一，大家还记得她刚下飞机之时就是身着一套中国红来与大家见面，而在某次出庭中，她也选择了一套大红色连衣裙搭配黑色高跟鞋，尽显身材的同时也让大家感觉到了她的斗志昂扬。波点妆应该是万千少女的最爱，但谁敢说人到中年的孟晚舟就穿不出效果呢？也是在一次出庭，她身着波点蓝裙，上半身的设计犹如古堡公主，而一直延伸到脚踝的裙摆也尽显其淑女感。在细节上，这身波点蓝裙采用了小飞袖设计，再加上蝴蝶结的搭配，孟晚舟的时尚感又多了一层巾帼女英雄的气概。顺带再提一嘴，孟晚舟在回国上飞机前也是身着一袭黑色波点长裙，可见这位时尚公主对于波点设计语言别样喜爱。接下来我们就要祭出经典黑色穿搭了，小黑裙一向是奥黛丽·赫本的经典形象，而此刻穿在孟晚舟身上也绝不输阵。黑色长裙的设计语言往往大同小异，但是精心挑选的配饰却能显示出衣着者的品味，比如珍珠元素与小黑裙的碰撞，有一种古典范的时髦感，再或者摒弃珍珠的耀眼圆润，换用精美的小胸针点缀，一下子带给人一份别样的轻盈感。最后天气转凉，再给大家带来一套外套的穿搭示范，让你在进出办公室的几步路中博得100%的回头率。在孟晚舟的衣柜中，风衣外套往往均为深色调，不管是落叶棕大衣还是驼色风衣，亦或是蓝黑色大衣，
在外套的选择中尽量保持稳重简单，同时根据不同的内衬搭配不同的颜色，穿出时装感的同时也可彰显自己小心思里的品味。好了，以上就是小编为大家盘点的一系列孟晚舟的职业装，大家有学到吗？其实除了职业装，孟晚舟在休闲装的穿搭上也颇有造诣，如果大家感兴趣也可以搜一搜，全方位学习一下这位科技大厂就职混迹金融圈的时尚达人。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，请关注点赞并分享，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，我们下期再见哦。